其實咧有 BB 之前咧，我都未聽過輪狀病毒係咩嚟嘅。咁直到咧有啲二胎嘅媽媽分享翻話 ，BB 入托兒所之後好容易受感染。咁所以我哋都決定咧早少少幫 BB 接種翻，預防翻，保護佢咯。輪狀病毒感染的高峰期嚟啦！輪狀病毒胃腸炎其實是一種常見的兒童感染性輻射病，四季均可發病，以秋冬季為主，所以又被稱為秋季輻射。輪狀病毒是通過糞口途徑傳播為主，都可以通過呼吸道傳播，在環境之中傳播能力很強，這種病毒傳染性極強，6至24月齡的嬰幼兒是病毒感染的高危群體。感染輪狀病毒其實同一般的腸胃炎其實症狀非常之相似，一開始都會被爸爸媽媽所疏忽的。 BB 感染輪狀病毒，它會出現發燒、嘔吐、腹瀉甚至屙水，而這些的症狀會維持3至7日。在這段期間， BB 除了覺得很不舒服、嘔吐之外，繼而它會出現很嚴重的脫水、休克甚至有生命危險。對於怎樣去治療這個輪狀病毒感染呢？目前暫時都沒有特別的藥物可以治療，我們只是會通過植物去注射一些補充劑、補充電解質去舒緩這個症狀，預防休克。但是患者感染了之後，其實是不會產生終身免疫的，它亦都有可能會重新再感染，但是症狀會比較輕一點，所以我們仍然都會建議家長帶小朋友去接種這個輪狀病毒口服的疫苗，這樣才是最有效去預防輪狀病毒的。其實了解了什麼是輪狀病毒之後，我們都有找我們的家庭醫生去詢問有關的情況的，但其實一開始的時候都會有少少驚，驚會有少少的副作用，但好彩多謝我們的家庭醫生很詳盡地講解究竟整件事是什麼給我們聽，最後我們 BB 都接種了，很開心的，對於 BB 來說其實都會有一個很好保護的作用。接種輪狀病毒疫苗其實它的不良反應其實都是很溫和的，最常見就是 BB 仔會比較猛疹、肚屙、發燒、嘔吐等等。接種之前呢，醫生都會跟家長解釋清楚有什麼不良反應，假如遇到有些嚴重的情況可以即刻通知醫生。其實輪狀病毒疫苗在出世最早6個星期就可以接種第一劑了，最快第10個星期就已經可以完成所有的口服疫苗。根據多項臨床研究發現，接種了這個口服輪狀病毒疫苗，去到第3年，它的保護力仍然都是非常之好，而這個疫苗只是需要口服而不需要打的，那 BB 仔就可以捱手一針了。